国家是我们最坚实的后盾，祖国是我们最温暖的港湾。没有稳定的国，就没有幸福的家。国强，家才能安；国富，家才能旺。身为老挝儿女，爱国是我们的坚守，齐心协力才能壮大祖国，众心耿耿才能守护小家。感谢祖国赋予我们的一切，在祖国46岁生日之际，祝愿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，国泰民安。น้ำใจวันศาสตร์ที่2ธันวาครบรอบ46 ปีมั่นยืน